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愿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作缘，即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继续讲是清人师塑造的阿毗达摩这个俱舍论。现在魔法时代的时候呢，就是不管是这个里里外外的这个威严，就是肯定很多的，就是所以呢，你们这个听员们也很难说，我讲员们也是这个很难说。但我想呢，就是今年应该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出现，不会有什么吧，就是我们已经念了这么多的大悲的心咒，然后呢该降伏的已经这个降伏了，该超度的已经这个超度了，就是如果现在还有的话呢，那就没办法了。这个颂词呢，就是我看昨天可能还没有全部讲完吧，就是后面还有一点就这个给大家这个讲一下，就是无边诸法之智慧，也已宣说了对法轮之必要等四法。就前面这个颂词里面呢，就是没有这个辨别这个诸法的智慧的话，当就是那么这个话呢，已经宣说了这个对法轮的这个必要，这个当四法。我们不管是造什么样的轮点的话呢，首先必须要知道，就是必要当四法，就是必要和必要的必要内容，还有呢就是这个什么，就是他的观念啊，就是观念，就这四个呢，就是不管是我们学中观还是学这个戒律，学任何其他的一个论点的话呢，首先这个学者必须要懂到这个道理，就是到底我们学这样的论点有什么样的意义，有什么样的这个必要，暂时的必要是什么，究竟的必要是什么，然后这个他的这个所讲的内容是什么，就最后呢就是他们之间的这个观念和联系是什么样，就是这个必须要精通。所以他这里呢，就是讲刚才这个颂词的话呢，已经先讲了这个对法轮的必要等四法。此部论点的开头叙述了必要与这个观念是十分重要的，就十分需要的，因为依靠必要，你是可说化众生了解论点具有必要当四法，就是如果我们知道是它的这个必要的话呢，依靠这个它的这个必要来，就是使你们就是驱逐这个真正的有眼的这些众生呢，了解这个论点，就是我们这个俱舍论的这个必要，就是要了解这个现呢，就是必须要了解这个必要当四法，从而学习论点，就是不管是什么论点，都是先知道这个论点的必要当四法，然后呢就是进入这个论点。有如无如的一切法是本论的内容，就是那么就是现在下面就是讲这个我们这个俱舍论的内容是什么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俱舍论呢，就是中国有八品，就是后面有一个五欧品，就是五欧品的话呢，现在我们这个藏文当中是没有这个翻译，但是论宗当中是有的，就是经论寺呢，就是唐玄宗呢，就是以前也是翻译过，就是但如果这个没有算的话呢，就是前面有八品，就是那么八品里面到底这个俱舍论当中是讲的什么呢，就是有如法和无如法，就是这个是我们这次这个论点的内容，就是内容。此内容以诸法来表达，那么这个内容的话呢，就是刚才前面的颂词里面有一个叫诸法吧，就是诸法来表达这个有如无如法的一切内容，就是这个是刚才那个颂词里面的这个诸法来表达的。然后那个通过宣说诸法，由您弟子相续中升起辨别诸法之智慧的必要，就是先呢就是宣说了这个诸法，然后这个让弟子的相续当中呢升起真正的这个能辨别一切诸法的智慧，就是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必要啊，就是这个有什么样的这个必要的话呢，就是就是我们这个学习论点的必要是什么呢，就是要这个就是我们这个
后学者呢，就是需要一个智慧。这个智慧呢，就是能这个辨别诸法。我觉得现在这个末法时代的时候呢，真是那个光是那个多看一点这个净土的法门呢，开光是这个得一点密宗的观点呢，就是然后这个自己为已经满足的话呢，还是很容易这个误入歧途。因此希望你们这个有些是当然这个年龄就是已经这个七八十岁的人的话呢，就是现在居士论当中就是造这个做出贡献呢，或者自己精通，恐怕有一点点困难，就是个别的一些有原则以为。但是希望你们年轻人的话呢，也不要这个我想的话是这样的，我说的话对不对呢？就是你们自己做参考。但是呢，我现在是作为一些年轻人的话呢，就是光是这个念一个阿弥陀佛的这个心咒上，这个才停留在这样呢，就是也不一定很好。然后光是在一个上师面前到一个观顶，就自己觉得是已经这个盲修瞎念，就是这一点也是不对的。你稍微有一点智慧的时候呢，一定要这个好好的闻思背诵，就是这样以后的话呢，你在这个晚年的时候呢，你的这个修行呢，就是一定会是这个报现的，就是你有一个辨别这个智慧，就自己这个智慧的话呢，就是可以自己通过这个勤奋努力来就是得到的，就是所以说呢，也许呢，就是你们这个现在这个精通一密呢，就是精通这个俱舍论的话呢，你在晚年的时候呢，就是也许很感谢我，就是就觉得是当时呢，就是如果我没有这个这样，当时我还是很精进的原因呢，现在呢，就是确确实实知道是这个佛法，不管是哪一个佛法呢，我还是这个自己有能力，就是揭开就是它的一些秘密，就是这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修行人呢，光是一个停留在这个念佛号，光是停留在一个这个加持啊，就这样的这种基础上的话呢，就这不是一个学佛的这个行为，就是那时候呢，就是我相信也许你们有些人呢，真是这个现在不断的这个精进的有些人呢，就是到时候呢，就是可能会自己这个明白的，就是所以说现在的很多人呢，就是有些这个上师也是不懂这个道理，有些弟子呢就是更不懂道理，就是这样以后的话呢，就是盲人带盲人，就是结果呢就是跳这个悬崖上，就是非常这个危险的。因此这些呢，就是我想我们这个上师如意宝也是这个开办这个学校的话呢，就是已经20多年，20多年这个当中教学的主要内容是什么呢？主要内容是这个无部大论为主的这个像密宗这个就是这个虚部就是并没有就是每天都是那个就是以致这个闭着眼就是坐着的。如果这样坐着的话呢，就是上师肯定会要求的，但是每天都是不断的这个讲经说法，讲经说法当然这个下面真正实行的呢，就是有些这个弟子的话呢，就是自己也修得很好，给别人讲的也很好，有些的话呢并没有做到这么样，但是法王如意宝的原则呢，大家都说我像是应该这个明白的。所以在现在这个魔法时代，尤其是在这个科学发达的今天呢，如果你没有精通一切诸法的这个就是真相没有这个辨别的这种智慧的话呢，就是恐怕这个跨入这个世界啊，或者是你这个出门就是看这个世界的话呢，就是除了这个你闭着这个眼睛，就是这个盖着耳朵以外的话呢，就是恐怕这个不管是在佛教徒面前，还是世间人面前，恐怕有很大的这个困难。所以我们这个注释当中的话，在这个必要司法的光提一下就也可以，就是不一定要就是讲很多的。他真的呢，就是凡是这一句话呢，就是已经宣说了这个必要当司法，就这样一句话开阔就可以，就是意思呢，他真的说是我们这个学习的这个必要，就是他的这个必要是什么呢？就是让每一个弟子的心的相续当中呢，真正能升起呢这个辨别的这种智慧，就是没有智慧的话呢，这个佛教徒和世间人都是这样的，我们现在世间上的人也是没有一点智慧的话呢，就是现在这个一般的可能工作都得不到，就是还是在这个活在这个世界上，就没有智慧的人也活得非常可怜的。同样的道理，就是在这个佛教的团体当中呢，也是没有智慧的人呢，就是还是这个活得非常这个痛苦的。就不仅仅是一个痛苦，就是来世的真正的这个他的前途呢，一定会是这个迷茫的。因此呢，尤其是有些这个年轻人真正现在
选择自己呢，就是不要这个浪费自己的这种这个光阴和这个人生，就是现在稍微有一点能力的时候呢，你一定要这个精进。比如说你这个好好的学习呢，这个像移民呢、这个中观呢、然后去部啊，就这些精通的时候，一般的简单的一些修法，就这些都是这个轻而易举的事情。就是，我们这个如果举手论这个看这个你这个精进的看举手论的过程当中呢，然后你发现啊，这个大圆满前行呢，一般的这个修行法都是特别简单，就是自然而然会这个产生这种这个感觉，就是所以呢，我们这个闻思的时候呢，就是比较难一点的，就是这些法门呢，就是还是大家这个下功夫，就是这一点也是我觉得就是非常重要。下面就是说这个必要义，就是但那这个必要的话呢，就是由这个变，就是变字来这个代替的，变字来这个说明的。因为这个它这个从此里面呢，就是有这个变这个字呢，就是意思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辨别的这个智慧，没有这个智慧的话呢，就是肯定不合理的，或者是这个辨别。就是如果两个结合起来的话，都是这个无有辨别之智慧，无法什么这个熄灭诸烦恼，就是这两个从字的这两个句子的话呢，也应该可以的。但是它这里呢，说是用辫子来这个说明，依靠辨别的智慧，最终就是或有余和无余的这种涅槃，就是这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必要的必要，就是它这里必要的必要呢，究竟的必要的意思。但是呢，我们要通达这个一切诸法，最后呢，就是获得了这个有余或者是这个无余的这种涅槃，就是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必要的必要。它是通过无法熄灭诸烦恼、疑惑、漂泊、有害故，就是以它的这个方面来这个宣说的，就是必要的必要呢。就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熄灭烦恼的话呢，那么这个一烦恼这个引起，就是最后呢，就是堕入这个三有当中。就是如果我们有智慧了，就是摧毁这个烦恼的话呢，那不会堕入这个三有当中。就是所以从他的这个直接意思倒是没有讲，但是间接意思呢，已经说明了这个究竟的必要。必要之必要，依赖必要，就是它这个必要的必要呢，就是实际上是依靠这个必要，就是也就是说这种有意无意的阿罗汉果位的话呢，就是依靠这个现在我们这个暂时呢，就是要这个相续当中升起智慧的这个必要。然而必要呢，就是依赖于论点的内容，就是也就是说现在的这种智慧升起来的话呢，就不可能是平白无故，就是在自己相续当中升起智慧的，一定要这个学习这个我们居士论的这个内容，就是这个内容，此乃观念，就是那么他们之间的话呢，就是有这种这个关系，就是这就是所谓的观念，或者所说的诸法也能说的这个次轮相互练习，就是作为这个观念，就是这样的话也是可以的。他这里是有如无如一切法，就是。现在我们从这个字面上那个解释吧，就是字面上解释的话呢，这样的有如法和无如法呢，就是有如无如一切法，就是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全论的内容呢，就是说一定要就知道，就是它实际上是这个所有的有如和无如法呢，就是我们这里的这个全文的这个内容。那么什么是这个有如法呢？就是它这里已经讲了，就是下面就是讲的这个有如法呢。除了就是到底，就是到底啊，就是这个我们这个苦集灭道，就是这个四谛当中呢，就是有一个叫这个到底，就是除了到底以外的其他的所有的有为法啊，就是其他的所有的有为法呢，就是全部是这个有漏法，就是为什么叫有漏法呢？因为这些有漏法呢，就是皆增一切有漏惑，就是依靠这些这个有漏法呢，就是都会增长一切有漏的烦恼啊，就是所以呢，就是称之为是有漏法，就是就是道地以外的，就是所有的有为法呢，就是它是这个增长烦恼的因啊，就是不管是这个所缘还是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啊，就是增长这个烦恼，所以呢，就是称之为是有漏法，就是这是那个有漏法的这个律义，就是简单义。然后什么是这个无漏法呢？无漏法的话呢，就是它真的这个虚空和二灭，二灭是那个觉证灭和非觉证灭，就是下面要讲。那么这个虚空和二灭就是三无为法，就是居士论当中呢，就是有这个三无为法。
就是这个，刚才那个虚空是一个无为法，然后这个觉则灭是一个无为法，非觉则灭呢就是一个无为法。那么这三个无为法和依据这个道谛，就是这刚才这个前面所讲的这个道谛嘛，就是这个道谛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无漏法啊，就是这是有漏无漏法呢，就是这样这个解释的。所以我们这个下面呢，就是稍微这个光讲的话呢，这里这个所谓的有漏无漏法呢，就是我们这个下面还是要这个讲，因此我在这里呢，就是不光说的可以，这个除道谛以外的有为法，我看边讲那个边讲什么，边疆，疆域和那个在这个光疆也可以，既然贬诸法之智慧，那么智慧到底要辨别的是什么法呢？就是他这里说，前面不是已经讲了，就是应该这个要有这个辨别，如果没有辨别的智慧的话，那不行的，就是必须要这个具足辨别的智慧。那么到底这个智慧呢，就是要辨别什么东西呢？就是什么样的法呢？他所辨别的法，包括在所有的这个有漏法和无漏法两种，就是他这个我们的这个智慧，因为这个居士论当中呢，就是所谓的这个有漏法和无漏法讲的比较广，就是所谓的这个他要。他要这个辨别，就是他这个研究和他这个求学的这种这个范围的话呢，就是这个有漏法和无漏法当中。为什么不说云解处，而之所有漏无漏法呢？就是他这里讲，那么为什么不说那个说智慧所辨别的对境呢？应该是这个无云呢，十八界啊，就是然后这个十二处啊等等，就是这些里面不是万法都已经包括了吗？为什么是不说这些，而偏偏要说那个有漏无漏法呢？它是有原因的，因为做作事情人是想涵盖一切法而宣说，而无云不能涵盖一切法，就是他这里这个做作事情人是的话呢，就考虑到这个有漏无漏法当中呢，就是能涵盖所有的一切法，就是所有的这个人也所说的一切法呢，就是可以涵盖的，而是这个比如说像无云的话呢，就是不能涵盖一切法，就是无为法，就是无云当中呢，就是无为法，就是还没有这个包括。就是，因此呢，就是这些都是没有宣说。就实际人生呢，像这个所有的法就包括，就是因此呢，就是十八界和十二处就不能分别表达这个楞严的一切，就是楞严二字。楞严二字的话呢，就是不能表达。因此我们要这个通过文思修行，就是得到真正的这个精通的法的话呢，就是必须要就是通达这个有漏法和无漏法啊，就是有漏法和无漏法，所以这个有漏无漏的法呢，就是到底是什么样呢？就是下面讲了，那么什么是有漏法呢？就是它包括到底的，就是不包括到底的一切这个有为法，有为法呢，就是因为这个因缘，就是就这个有为法呢，就是下面还是讲，就是通过这个因缘，就是可以这个生，可以住，可以灭，就是成住慧灭的这个这样的这个依靠因缘这个成住慧灭的这些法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有为法。然后那个无为法呢，就是不管在任何因缘，就是没有这个成住灭的。这样的这个法呢，就是称之为是无为法，就是。那么什么是那个有漏法呢？它这里说是不包括道谛的这个所有的一切法。它这里这个道谛呢，就是真正的道谛是指的是，这个见道、修道、无邪道，就是真正的这个道谛呢，就是那么这些这个这些的境界，就是比如说见道的境界、修道的境界，无邪道的这些智慧呢，就是全部包括在这个道谛当中，就是道谛当中。那么真。这个有漏法当中是不能包括这个道谛，就是道谛呢，就是它是这个无漏法，就是可以说是这个它称了这个无漏法。那么这个就是不包括道谛的一切有为法呢，就是也就是说具有烦恼的这个具有烦恼的这些这个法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有漏法，就是具有烦恼的这个漏法。为什么叫这个有漏法呢？就下面呢，就是将这个叫有漏法的这个原因呢，就是有两种的。一个呢，就是通过这个溯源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这叫做也是这个有为法，这个什么有漏法。
还有呢，一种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的话呢，这个呢也叫做是这个优罗法啊，就是以后大家应该这个明白，就是什么叫做这个优罗法呢？就是优罗法呢，就是通过这个所缘的方式来，就是所缘的方式来，就是增长自己的这个烦恼呢，也叫做是这个优罗法。或者呢，就是通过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自己的烦恼，就是增长自己的烦恼。那么这种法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优罗法，就是它这里就是有两种，就是它这里什么叫做是优罗法呢？因为这些有为法通过所缘或者所缘与相应的方式。就是所缘或相应的方式吧，就是他有个选择的话呢，其中任何一个呢，就是也算是那个算是什么呢？就是算是那个优罗法的这个定义。所以这个通过就是任何一个有些法呢，就是通过所缘或者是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连续不断的增长的一切优罗的烦恼。就是这叫做是这个优罗法啊，就这个呢，大家应该知道，就是我们这个真理这个居士论当中呢，就是通过这个所缘，然后或者呢就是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这叫做是这个优罗法，然后这是我们这个小乘阿毗达摩的这个说法，就是也就是说是现在这个十七轮次的这个俱舍论的说法就是这样的。然后那个大乘阿毗达摩的这个说法的话呢，就是通过这个就是六种闷啊，就是六种这个闷而这个增长这个烦恼，就是称之为是这个，称之为是什么？就是优罗法啊，就是所谓的这个优罗法呢，就是它通过这个六种这个闷，然后呢就是增长这个烦恼。它这个流闷的话呢，就是这个优罗的这个路吧，就是路自性，就是就是自己的这种本性，就是路自性。然后这个路相数就是像那个什么这个所数的那个相数吧，就是路相数。路就是由路发的，就是路，还有这个路相，路这个所缚，所缚是这个所以的所，就是缚呢就是束缚的缚，就是缚就是那个捆绑，就是什么这个被束缚了，就是住这个。还有呢就是路相续，就是由路的路，就是相续，我们自相续的相续。然后这个路碎损吧，就是碎损时间的那个碎损。还有这个路所引，就是所以的所，因果的因，就是这叫做是这个有路路门，就是所以这个大乘阿毗达摩居士论当中呢，就是在六种门当中，就是其中这个任何一个，就是与我们的这个心识与它就是连贯而这个增长这个烦恼，就是称之为是这个，称之为是什么？就是优罗法啊，就是称之为是优罗法。所以呢，满分仁波切在智者如门当中也是有，就是这个按照居士论的话呢，就是这个所缘或者是相应的方式来增长，就是这个叫做是优罗法。然后那个按照这个阿毗达摩，就大乘阿毗达摩的说法的话呢，就是与这个优罗路门当中，就是任何一个就是与它有联系的话呢，就是这个叫做是优罗法，就是优罗法的这个定义呢，就是应该就是这样的。那么这个，那刚才不是讲是或者是这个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烦恼，或者呢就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那么什么叫做是这个所缘的方式来增长？什么叫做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下面就是我们有这两个问题，就是什么叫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首先第一个问题回答的，依靠所缘仅依爱。简直为我所，从而增长贪心当所有的烦恼，就是这叫做是以所缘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的。意思就是什么呢？就是依靠一个所缘的对境，比如说我那个现在我们这个世间的话呢，就是依靠这个外境的这个环境吧，就是这个地方是特别特别好啊，就是然后我就依靠这个外境的这个环境，依靠外境的环境的话呢，就是我对他这个产生一种这个爱，就是我对他这个产生一种爱，然后呢在我的这个相续当中呢，就是开始产生呢是什么呢？就是产生这个烦恼，就是这是通过这个爱。因为还有呢就是通过这个爱呢，就是然后就是对他产生了这个恨，就是然后呢就是升起这个嗔恨心的，就这样也是有的。所以呢他这里这个所谓的这个所缘方式来产生的话呢，就是先我的这个心和心所，就是也就是说是自己这个相续当
当中的这个心和心所呢，就是缘这个对境，就是执着对境。执着对境的时候呢，就是对这个对境呢，就是产生那个就是。或者是这个嗔恨心，或者呢就是这个贪心，或者呢就是痴心，或者呢就是傲慢的心，等等等，就是凡是这个六种根本烦恼的话，二十个智分烦恼，就是二十个随缘烦恼也可以讲。那么这些这个烦恼增长的话呢，就是这叫做是这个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烦恼的。就是这个呢，就凡是这个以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烦恼的话呢，不管是这个外境还是自己的心呢，就是这个叫做是这个有漏法啊，就是有漏法呢就是这样说的。因此呢，一般那个小乘当中呢，就是这样的这个，比如说阿罗汉呢，就是阿罗汉他自己呢，就是没有这种这个烦恼，就是他的相续当中呢，所有的贪嗔痴就是所有的这个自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吧，就是烦恼呢，就是全部已经断除了。阿罗汉他自己的是没有的，但是阿罗汉的这个身体呢，就是还是属于这个库底里面的，就是他呢就是属于这个库底当中。因此呢，就是有些人呢，就是依靠阿罗汉的身体呢，就是产生烦恼的话呢，那么这个阿罗汉的身体也实际上是这个所缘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的因。就是以前不是那个有一个叫那个塞迦桑摩，就是塞迦桑摩的阿罗汉，就是他是比丘尼，就是然比丘尼呢，后来那个无生阎王呢，就是对他这个生起这个贪心，就是然后做了很多这个不净心，就是后来呢，就是释迦牟尼佛也问的时候呢，就是他这个这个阿罗汉女呢，就是他没有这个贪心，就是他自己呢，就是根本没有这种贪执，但是呢，那个无生阎王呢，他的相续当中呢，就是升起这个贪心的因，就是这个呢，就是依靠那个色教上嘛，还有一个以前叫这个恰嘎阿罗汉吧，恰嘎阿罗汉呢，就是别人对他这个升起忏恨心，后来呢，就是恰嘎阿罗汉的那个兔的已经割断了，就是所以别人呢，就是依靠阿罗汉的身体呢，就是也可以这个升贪心，也可以升这个忏恨心，因此呢，就是一般这个我们这个如果的话呢，就是称认为是阿罗汉的身体呢，就是。属于是这个优罗法，就是为什么是优罗法呢？因为依靠这个优罗的这个身体呢，就是增长贪心，增长这个嗔恨心，增长烦恼的缘故，就是他们呢也是这个这样这样的，就是因此呢。他这里呢就是说就是说那个就是所缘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呢，就是应该这个这样来理解，就是他是所谓的这个所缘的方式来，为什么叫这个增长烦恼？他这里的增长是什么意思呢？所谓的这个增长呢，这个这里什么那个罗特王波也是已经说了吧，就是他说是不断的这个增长，不断的增长的话呢，比如说我那个对这个一个美丽的这个环境呢，就是升起这个贪心，但是升起贪心呢，我马上那个升起贪心的时候呢，马上灭尽的话呢，这不叫这个增长，就是他那个呢，就是不断的就是一直这个就一刹那、二刹那、三刹那，就是这样继续的升这种烦恼的话呢，这叫做是这个增长就是增长的这个意思呢，应该这样这个理解，就是我依靠这个，因为这个无漏法的话呢，就是虽然它这个有所缘，但是呢，就是它不会增长的，就是它有些那个以前有一个叫做是什么那个加持那个扎西吧，就是加持扎西，他呢就是说是这个无漏法呢，就是虽然有所缘，但是不会这个增长的，就像是那个胶呢，就是放在燃烧的这个铁上一样的，就是燃烧的石头上吧，就是你的那个胶呢，就是放在这个燃烧的这个石头上的时候呢，就是马上拉开的，就是不敢就是在这个借助的，就是那么这种这个法呢，就是叫做是无漏法，就是无漏法呢，它虽然对这个外境呢，就是有这个所缘，但是这个所缘呢，就是这个烦恼呢，就是再不会这个增长的就不会增长的，因为你刚才叫呢，就是放在那时候呢，就马上会拉开的。所以阿罗汉也是对这个外境呢，就是觉得是这个很魅力的，就是有这样的这个就是感受。但是他这种感受的话呢，就是再不会增长了，马上就已经断了，就是从此以后他的烦恼呢，就再不会继续这个下去，就是所以他这里这个增长呢，就是依靠这个外境呢，不断的就是继续就是升起他的这个相续当中的烦恼的话呢。就是这叫做是以所缘这个增长的方式来这个增上的，就是以这个什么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的，就是然后那个
对，就是相续当中是如果没有这个烦恼的话呢，就是它不会这个增长，就是所以不会增长呢，它并不是说是刚才那个第一刹那间我愿外境的时候呢，就是这个时候的就是有一境的这种这个贪心，就是然后呢就是在这个第二刹那间的时候呢，就是有三境，就是当然这个贪心有没有这样的，但是我就是可以用这种比喻吧，就是然后就是越来越增长越来越大，就是也不是这个意思，就是它所有的增长的话呢，不断的这个发展，不断的升起来。就是这叫做是以这个增长来这个就是形容啊，就是增长来这个形容。所以呢，刚才以这个溯源和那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吧。就是所以第一个溯源呢，就是依靠外境，就是缘呢，大家都知道就是执着啊，或者是这个我们眼睛缘色法吧，就是眼睛看色法，就是就是它那个缘呢，就是经常是用般若经相关专论当中也是这样的，缘是那个一般那个去的意思，就是去外境呢，或者是这个执着。执着外境呢，但执着外境的话呢，因为有些这个无分别识的话呢，它虽然这个缘外境，但是它没有执着，就是所以执着的范围比较小，就是它这个缘和去呢，就是基本上是相同的，就是去外境和缘外境呢，就是一样的，就是缘这个外境呢，就是产生这种这个烦恼，就是产生这种烦恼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有漏啊，这个有漏法，就是这是一个，然后。就是什么叫以这个相应的方式增长烦恼呢？就是那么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什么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那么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呢，就是下面是这样回答的：犹如法语心，所。一切就是这个呢，这个心所也可以，就是因为它下面真正的执着的时候呢，就是与这些心所这个起作用。那么这个犹如法和这个心所呢，心所一切和眼睛当增上缘，以相应或者能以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这叫做是以这个相应方式来增长烦恼。那么所谓的这个相应呢，实际是它是一种这个特殊的名词，就一般这个所谓的这个。这个相应因呢，全部是这个心和心所之间的一个关系，就是这个呢，大家应该明白，就是我们希望你们这个学居士论的时候，前面的每一个名词呢，就是一定要牢牢的记住。如果没有记住的话呢，就是后面就是也经常遇到这些名词的时候呢，就是前面的这些忘了的话呢，就是很多那个居士论的意思的话，前后都是有连贯的，就是如果你前面的就是没有这个心里面就是明白的话呢，就是后面的很多问题呢，就是无法这个解释的啊。就无法解释的，因此呢，就是说那个。因此呢，就是一定要这个所谓的这个相应呢，就是溯源呢，就是这些关键的名词呢，就是一定要这个记住。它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刚才不是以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吧，就是。那么什么叫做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呢？这个相应是指的是那个互相起作用，这个心和心所呢，在同一个时间当中就是起作用。比如说我们这个有这个三个教的这个木头呢，就是对在一起的话呢，就是如果这个就是那么这个三教的这种这个木头对在一起的话呢，就是这三个都互相这个依靠的，就是互相这个依靠的。还有呢，就是它这个互相呢，就是起作用，就是有些这个居士论释当中是这样这个比喻的，就是说是这个比如说这个毒药和跟这个酒吧，就是酒呢喝在一起的话呢，那么酒呢就是对这个毒药呢就是也这个起一定的作用，然后那个就是毒药呢就是对这个酒呢就是也已经变完了呢，就是也起一定的作用，就是他们两个呢互相那个起作用，就是同样的道理，就是我们这个心和心所呢，比如说我的这个智慧，那么这个智慧呢就是被这个贪心、被嗔恨心、被那个其他的一个心和心所呢，就是马上把这个智慧都已经染污了，就是所以这个心所与这个智慧之间呢，就是互相那个起相应的作用，就这样以后呢，就是在增长自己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就是我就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因此呢，就是他这里相应的方式的话呢，就是就是外境的这个犹如法和这个心所两个呢，就是互相这个起作用。比如说我那个眼睛呢，就是看一个红色的柱子，然后红色的柱子呢，就是称为是外境，我的就是叫做是这个眼根，然后我的这个相续当中的这种这个贪心呢，就是我觉得是这个柱子呢，就是非常这个好看，哎，这个柱子呢，就是我有的话是多么好啊，哎，就这样升起来的话呢，就是因为这个外境的红色的柱子和我的眼睛，就是，然后还有呢，就是我相续当中的这个贪心，他们
这个呢就是互相这个起作用，就是让这个贪心呢就是再增加，就是他的这个就是刚才那个贪心的话呢，就继续的是就是要像那个堕落，就是什么，就是这个柱子。那么这个柱子这个完缘的所缘境呢，就是就是他就不断的这个起什么作用呢，就是起这个刚才你的这个贪心这个增长的这个作用。那么这种方式呢，如果我刚才呢我是一个阿罗汉的话呢，我相信当中是没有这种贪心。如果没有贪心的时候呢，我一看那个这个柱子的时候呢，虽然我见到了就是有这个所缘，但是呢第二次来的时候呢，就是我相信当中是没有这种这个贪心，所以呢我不会想我得到这个柱子的这种念头，就是所以他呢就是没有这个相应方式来这个增长，就是如果相应方式的增长的话呢，我的相续当中的这个贪心和外境和这个烟根这几个呢，就是浮相的这个起作用，就是浮相起作用，最后呢就是在自己相续当中不断的这个烦恼就是开始这个出现，就是这叫做这个以相应的这个方式来出现啊，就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出现。但是这个呢一般那个具舍论当中的话呢，就是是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出现，就是然后呢就是不是以这个所缘的方式来这个出现吧，就是这个呢比如说我们这个一般愚界的众生呢，就是愿这个灭谛和道谛，就是或者呢就是愿这个色界和无色界，愿色界和无色界的话呢，就是他这个虽然这个相应的方式呢烦恼可以这个增长的，但是呢就是以所缘的方式来不能这个烦恼，为什么呢？因为道谛和灭谛呢，就是尤其是这个道谛和灭谛的话呢，就是它不是有漏法，就是它不是有漏法的话呢，依靠这个无漏法的这种外境呢，就是不可能增长烦恼，就是它呢就是是这个可以以相应的法来这个增长，但是不能以所缘的方式来增长呢，就像是缘这个道谛和灭谛，还有呢就是缘色界和无色界的这种心，就这个呢就是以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这个增长，但是呢就是不能以所缘的方式来增长，就是这是一个比喻。然后还有呢，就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就是不能增长，就是所缘的方式来可以这个增长。当时这个所缘呢，就是没有这个观的话呢，就是依靠这个七识界，因为七识界呢，它属于是这个苦底里面的，就是所以缘这个七识界的时候呢，就是你可以这个再次相续当中的烦恼。但是他当时呢，就是他这个心与心所呢，就是他没有这个。从外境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就是他这里呢就是应该从外境的角度，从外境的角度来讲的话呢，缘起世界的这种增长的烦恼呢，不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可以这样他们之间呢就是也有很多的这个区分吧，就是他们这些区分的话呢，我们也有时候可以了解一下也是有必要的。总而言之的话呢，就是说我们这里这个什么叫做是这个有漏法呢，就是刚才也讲了，就是你们应该这个以后要记住，就是什么叫做有漏法呢，或者是以这个所缘的方式来增长烦恼，或者是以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这就是这个所谓的有漏法的这个法相，有漏法的这个定义，就这样。这是我们这个居士阿毗居士这个现在我们这里小乘具体的观点是这样的，当然达赞阿毗达摩的这个观点我刚才也讲了这是就是他针对这个以相应的方式吧，就是有漏法与心和一起严谨当增上缘，就是他呢就是气味这个增上缘和作用缘的这个作用，然后呢就是以相应或者是能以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就是能以呢我刚才也讲了，就是依靠这个柱子啊，依靠这个柱子，依靠我的烟根，依靠我的这个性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就是然后呢他们浮相都是以能以作以的方式来产生，就是产生或者是增长，这个增长呢刚才一次也是一样的，就是你相续当中的烦恼呢在不断的这个出现的话呢，就这叫做是这个增长，就是所谓的这个增长是这样的。那么和如何增长烦恼的呢，就是它是这个以什么方式来这个增长烦恼呢，是以一切有漏烦恼相合有为法外缘，并且是那些外缘呢，就是以这个相合什么这个有漏法的方式来增长烦恼他这里呢刚才也不是讲了吧，就是他什么样的这个增长方法呢，就是那些这个有漏法呢，就是对这个自相续当中的有漏法也是起一个相合的作用，然后这个自相续的
刚才比如说我这个珠子看见的这个珠子的话呢，如果我是阿罗汉的话呢，就是它这个外面的这个珠子呢，就是对我的相续当中呢起不到什么相合的这个作用。但是正因为我不是阿罗汉的原因呢，就是外境的珠子呢，就是对我的这个相续当中的贪心呢也起到这个相合的作用。然后我相续当中的这个贪心呢，这个外用那个珠子的时候，珠子呢就是也对我的这个增长烦恼起到一个相合的作用。所以他们两个呢就是相辅相成，就是也互相这个起作用，就这种方式来这个增长。它这里这个增长呢，我刚才讲的是不断的这个发生，或者呢就是它这里这个来基于自己的这种性，也就是说是这个烦恼两个呢就互相的这个起作用，互相的就像是刚才不是讲的嘛，就是毒药和那个酒的话呢，就是毒药呢就是因为这个你这个毒药呢就是加在酒里面的话，泡在那个酒里面的话呢，那么这个酒呢就是对毒药就是让它那个成熟力量的一个作用。然后这个毒药呢如果没有被这个救跑的话呢，就是他可能就是不一定就是产生这个他的力量，就是所以他们两个呢就是互相有一种这个其他这些互相这个相互相成的这个作用。所以这个烦恼和外境之间其实真正这个如果我们通到一些具实论的话呢，就是现在我们那个在这个一般凡夫的时候也是对外境和心和心所之间的这种关系呢就是讲得非常细致，就是所以这个抉择任务的话呢就是一般这个我们就通到这个具实论的话就可以了，就是这个就根本没有问题，就是我们动到一个任务，我觉得是很多人有些人认为呢即使的是很低劣的话，就是这个我都可能不用说我是这个修大圆满。其实大圆满呢就是你如果没有当然修好的话，是大圆满是最高的法门就不用说了，但是如果你没有修好的话呢就是可能是这个就很危险的，就是因此呢就是你这个修具实论的话呢你最高的精进就是得到的话呢，就是这个我知就是完全的是让这个断住。所以作为一个修行人呢，就是这个我知抛弃我知断住呢，就是是至关重要的一件大事。他真理呢就是以这个什么叫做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烦恼呢，就是他这个增长的方式给大家已经这个讲了，就是增长这个方式。还有这个忧虑法呢，就是他是这样的，这个忧虑法和无虑法的话呢，一般那个我们在这里呢就是刚才讲了这个以所缘和什么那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就是这叫做是忧虑法。如果是这个相关专论的一些注释的话呢，就是相关专论的注释里面呢就是说这个三门那个执着的，就是也就是说是这个三门执着的这些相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忧虑法。然后这个三门剔空的法，就是三门剔空的三门无有执着的这些法呢，就称之为是无虑法，就是这是那个有些这个中观和这个般若波罗蜜多，就是中观和有些这个相关庄论和般若波罗蜜多的这个一些这个相关讲义里面呢，就是也有这样这个忧虑法呢，就是是这个三论执着的这些法。然后那个无虑法呢，就是指的是这个就是三论，就是提供三论这个无执着的如顶的这种根本慧呢，就是称之为是无虑法，就是也有这样的这种说法。就这一上呢，就是讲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忧虑法的法相呢，就是已经讲完了。然后下面呢讲什么是无虑法，就是下面就是讲这个无虑法。所谓的无虑法包括这个道底以及非有因缘而产生的三种无为法，就是原因是这些法呢就是不会以所缘相应的方式增长所有的烦恼。就是为什么这当然这个无虑法的法相呢就翻过来就可以，就是刚才忧虑法的法相呢就是它是那个以所缘和这个相应的方式来增长，那么无虑法的法相呢就是不以这个什么这个所缘和相应的方式来产生的这种法呢，就是称之为是无虑法。然后无虑法有多少种类呢，就是种类的话呢就是道地和还有这个三种无为法，就是三种无为法。刚才那个忧虑法呢就是有多少法呢，就是除了道地以外的所有的忧虑法。因为道地的话呢一般这个小乘宗的话呢就是称之为是它是这个忧虑法，就是所以为什么是这个忧虑法当中把它抛开呢，就是原因是这样的。那么有些人可以这样认为的，刚才前面呢就是说是除了道地以外的一些忧虑法，然后下面就是讲无为法的时候呢就是道地，就是那么这两个会不会有这个重复的果实呢，就不会有这个
宋府的过失，就是以前那个就是这个加之扎西吧，就是加之扎西，他呢就是在有关这个居士伦的教义当中是这样这个说的，他说是虽然就是前面呢已经知道了这个除了无为法以外的，除了这个什么道理以外的有为法呢，就是是有漏法，就是当然这个翻过来的话呢，全部是无漏法，但为什么是第二句当中呢有提出这个道理呢？提出道理的主要原因呢，就是说是这个为了进一步的，就是了达，就是为了进一步的这个认识的目的呢，就是所以就是第二句，就是下面的这一句当中呢，就是也是说是这个道理呢，就是无为法。到底无就是到底这个无漏法的这个原因呢，就是是这样的。还有一个他这里这个到底和那个道呢，就是有点这个差别的。就是道的话呢，就是悟道，就是可以这个加心自量道、加心道、见道、修道、无学道，就是这个道里面呢，就是可以包括这个悟道。然后那个到底的话呢，就是一般来说是这个见道和修道、无学道，就是这个三个道呢，就是称之为是到底，就是。到底，这个呢，就是也有一些不同的观点吧，就是比如说那个这个蛮僧伦寺，就是蛮就是有前面讲的，就是这些伦寺的名字你们就记住吧，就是因为那个我们讲居士伦寺是一个是蛮僧伦寺的这个讲义比较这个著名，就是还有一个呢就是叫雅致扎须，就是他的这个讲义比较著名，还有呢就是安慧伦寺，就是在印度的话呢就是这几道伦寺的这个著述呢。就是比较这个出名的，然后刚才那个蛮僧伦师的话呢，就是他是这样认为的，就是他说是那个加心道和自量道吧，就是加心道和自量道呢，就是应该是这个优鲁法当中，就是优鲁法当中，为什么呢？就是他是这个库底所色，就是他呢就是不是真正这个僧者的这个真谛嘛，就是他是这个库底这个所色，就是也有这样这个讲的。然后那个阿毗达摩就是大乘阿毗达摩的这个注释。里面就是大比啊什么这个大乘阿毗达摩的这个注释里面呢，就是说这个见道不是那个自量道和什么这个加心道，就是自量道和加心道呢，就是他说是就是这个无漏法啊，就是他说是这个无漏法，为什么呢？就是他是那个断除轮回的因，就是因为我们这个修自量道和这个加心道的话呢，就是实际上呢，就是依靠自量道和加心道呢，马上就是得见道，得见道的时候呢，就是断除这个轮回呢，就是所以这个大乘阿毗达摩和就现在我们这个居士论当中呢，有一点这个说法有点点不同，就是但是呢从那个因的角度来，就是断除轮回的因的角度来讲的话呢，那个自量道和加心道呢，就是也可以称之为是这个无漏法，就是然后那个如果这个从库底，就是从库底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当然这两道呢，就是刚才那个蛮僧伦师所讲的一样的，就是它是属于有漏法当中的话呢，我觉得就是好像没有什么这个大的这个就是矛盾吧，就是没有什么大的矛盾，就是应该就是都可以这个理解。总而言之呢，他这里说是所谓的这个无漏法的法相是什么呢？就是无漏法的法相呢，就是应该是那个以就。不以那个什么这个所缘相应的方式来增长的法叫做是这个无漏法。那么它有多少这个它的这个它有多少那个种类的话呢，就是说是这个虚空和觉证昧，就是觉证和虚证什么这个虚空和这些呢，就是下面还这个会讲的，就是所以我在这里呢就是不这个宣说。因此呢，他这里说是因为这些法呢，就是不以所缘相应的方式来增长这个优罗。那么什么是三种无为法呢？就是三种无为法是这个虚空和觉则灭和非觉则灭。啊，今天讲到这里。
Om Rabbazanati, Om Rabbazanati, Om Rabbazanati, Om Rabbazanati.